以前就毋知影这边是店，毋知影这有店。遮以前毋是店啦，我想讲哪有店？遮以前还袂整理。你互我看一个惊着去奇怪的所在喏。这是麻婆啊，麻婆那个。啊，所以这是盖过的。头家讲以前遮是迄个油库啦。哦，无怪。迄个船啊，我都无印象啊。船啊位啊拖起来换油啦。以前就行到遐就无咯啊，就要行出去啊，对嘛？即马讲到倒位对啊。好见。你今仔日敢要翕？袂回去。你知啊？我即摆主角就是开讲，台湾人的开讲。OK 吼。你拄仔讲到倒位？拄则讲到龟头艺人。诶，龟头艺人吼，因伊一部分。保障就是保障的所在，就变做有的所在开放，互迄寡身体较有各样的心障碍者，嘿，因去申请，嘿，安尼才袂讲，互因本来就已经是较弱势啊，佫剥削因食头路的机会，安尼就毋对啊吼，所以这有保障的名额啊是所在伫遐，互因吼，咱一般的人要来就来这边申请就好啊，因为这甲一般的证照较无共的是，因为你做医生爱失业，因为迄是人命，人命，迄关系，你建筑师嘛是共款，因为你厝起无好势，可能地死毋知几个人，对，表演度你无可能跳一个舞啊，结果我看看就昏去，无可能啊，所以就毋免讲特别一定爱考什么执照啦。不过你有成就，就是讲，可能有别人大家看了感觉有认同，真赞，所以这跳舞的表演者本身就靠家己的表演的功夫去。等于是靠实力啊！你爱得到大家认同啊，安尼才有舞台通一步一步发挥啊，嘿，所以都过头艺人毋免去考迄个执照啊，用登记的，这是讲会通的。所以变做嘛有好歹啦，有好处就是有一寡人伊要表现，伊要表演，伊都较有机会。都毋免受迄个限制，因为你大概考试嘛要缴钱呢。迄嘛是一个利益啦，迄嘛是一个利益。对。平时嘛是有一个，算嘛是有变做伊迄嘛有包括一寡主管伫内底。所以你讲要做100%无可能。即马即种文化资产的保准，伊审查委员有真侪拢是，比如讲伊可能是建筑专业的，毋过伊对文化历史无的确遐尔熟悉，所以伊判断的时阵会讲这无价值。我一块石头放伫遐菜伫遐，毋过已经菜200担啊。对一个建筑师来讲，迄也无啥啊。我摕去平板条，佫会当做空气对无？我想要留落。毋过迄历史人讲，这块石头以前像某咪人捌伫遮，写地诗，就是因为看到这个石头坐伫迄顶悬，这就有价值啊。这种物件就到你拄仔讲的迄种街头艺人伊的迄种审查委员的专业，甲伊的判断，迄是有一部分是主观啊。龟头的艺人，因为阮这边是迄个台北腔哦，所以会讲龟头啦。无紧。人会想要龟头，你食。迄是专机要斩龟头。我开始上班，因为我迄当阵算作业务的工作，所以就作业务你一定要甲人开讲，一定有真侪人是会晓讲台语的。迄当阵用台语的心理状态是一种足奇怪的状态，就是我讲台语可能会较亲切，毋过我家己知影讲我讲迄种台语是足弱的，就真正是华语腔的迄种台语，对台语实在是完全是无意识，而且是一种较无遐尼重视的迄种态度。毋过开始写台文了，我的台语就足紧就腔口较正确，而且是用感嘛，我毋知安尼形容敢对对，那像是胃食出来，毋是胃食出来，胃食是讲胃搁较内底所在出来迄种语言。
我刚才你无比卡床叫，我惊一条讲位会讲。你想要讲胃内底沁出来迄种感觉对无？对，胃内底出来。我甲你的迄个经验较接近。其实我一开始嘛无意识，我对语言是无意识。阮阿公阿嬷迄边全部拢台语的。嘿，因全部讲台语，所以医生拢无法甲阿公阿嬷讲什么话，因无法度讲话。嘿，拢啊透过嘿阿爸阿母去迄个传话安尼。嘿，所以领红包毋才好领。无，即马无共啊，因为后来学台语，伊拢做爱甲我讲的。